嗨，感谢你打开这个视频。如果你有疾病的困扰，对自己健康的担忧，感到虚弱、无助、痛苦，我想带领你一点一点卸下心中的负担，由心开始化解对疼痛的恐惧，清理内在。首先，请同我一起做足3个深呼吸，由鼻腔吸气，感受新鲜的空气进入肺部，直达全身。深深的呼气，想象你所有病变的细胞、污浊的垃圾都随着呼气排出体外。随着每一次的呼吸，感受身体越来越轻盈，负面离你越来越远。让我们做足3个深呼吸。好了，我们开始吧。我知道这个疾病让你难受很久了，你真的是辛苦了。除了身体疼痛的折磨外，更多的是精神上的恐惧吧。这个肿瘤会不会变更大呀？我治疗了那么久，怎么还不见好？这些方法怎么对我都无效？为什么别人可以健健康康，只有我自己大小毛病不断？我真的连基本的身体都顾不好，我成为他们的负担了吧？我真是毫无价值。你是不是这么想的呢？真想拍拍你的后背，告诉你，别害怕，相信我。从现在开始，我们有力量用正念从内在化解恐惧，挖开背后隐藏的深层毒瘤，注入新鲜血液。请将注意力放到有疾病或是疼痛的部位。此刻你有什么感觉呢？它让你坐立不安吗？你对它有深深的厌恶吗？请觉察背后的情绪，只是安静地看着它。现在带着这份情绪，想象一下，这个让你想丢掉的病痛，或者整个身体，只是一个没有被你看见的内在小孩子。它蜷缩在你的体内，蜷缩在那个让你不舒服的部位。它想和你对话，它很难受，想和你呐喊，可是隔着厚厚的身体，你看不见它。它日复一日的一点一点地吸收着外界的负能量，它特别疲惫，但因为深爱着你，它选择了独自承受。看啊，你拥有一个永远爱着你、只忠于你的身体，它宁愿自己超负荷运转，也要努力按照你的指示，任劳任怨地完成每一个任务。它并不想罢工和你闹脾气，他只是想要你看见他，抱抱他，让他喘口气，像他爱你那般的爱他。随着深沉的呼吸，带着这份爱的力量，想象一束白光，一束来自宇宙中心的深厚的温暖的慈悲的光，源源不绝地向你所在的方向无限发散开来。这束温柔的光在你周围形成了一个坚韧的保护罩，慢慢的，它开始收缩，这层轻柔的像绒毛一样的光罩开始接触你的肌肤，缓缓地渗透进你的身体。你感觉浑身像轻微的电流流过一般，
开始顺畅无阻地流动起来。随着持续的深呼吸，静静地体会一下全身的血液、气息流动起来的感觉。现在，请把手轻轻地放在那个疼痛的部位。如果你没有特定目标，只是想净化身体，就请把手放在自己的腹部，想象拥有无限慈爱的宇宙之光正在透过你的手，缓缓地又坚定地传导着治愈的能量。这股能量温厚又绵长，它是宇宙给你的爱，它深深的、无私的爱着你。此时，你也可以试着轻轻抚摸那个特定的部位，带着母亲一般的宇宙之爱，深切地传递给它温暖的能量。让我们在这个感受里停留一下。随着深深的呼气，想象一束蓝色的圣洁的光点，从遥远的宇宙中心向你的方向飞驰而来。它的周围包裹着一层蓝色的光晕，透过大气层，它正一点一点向你靠近。慢慢的，在距离你头顶正上方10公分的地方，它停下来了。想象着这束纯净治愈的光向你的身体透射，它具有最强大的清洁力量，一切疾病痛苦都能在它的照射下烟消云散。此时它在你的头顶上方，感受一下你的头皮是什么感觉呢？现在想象这束光正一点一点地向下移动，感受这个治愈的光点穿过你的头皮，经过你的眉心、喉咙，再慢慢地到达你的胸腔。感受这束蓝色的光从你身体的中心无限向外辐射，这束光所到之处都在消融你身体中正在变异的细胞，坚定的、冷冽的蓝色的疗愈力量正一个一个击碎有毒的分子。随着持续的深呼吸，每一次呼吸你都把那些击碎的细胞与垃圾排出体外，每一次你都觉得更加轻盈。现在想象这颗无限闪耀的光点正缓缓抵达你病痛的部位，这个光点正在靠近你的病变中心，慢慢的它们开始融合。蓝色的光点稳稳地落在病变的最核心位置，它周围蓝色的光开始无限发散，包裹住所有让你难受的神经、血液、细胞、组织。它一点一点地溶解掉有毒的元素，无论是肿瘤、血液凝滞还是神经劳损，都从根部深深地被瓦解掉。随着深深的呼气，每一股新鲜空气都带来蓝色的疗愈力量，直达光点，给它输送能量。随着每一口呼气，刚刚被消灭的毒素、酸痛、不适，都随着你深长的呼吸被带出体外。我们持续做几个深呼吸，感受它们被逐渐清理出去。随着一呼一吸，你体内的污浊、郁结都被清理干净了。
感受你从头到脚，从里到外轻盈畅快。宇宙之光温暖又纯粹，它暖暖地包裹着你。还记得那个在你体内的小孩子吗？此刻的他就像浸过舒适的热水澡一般舒畅，他开心地看着你，深深地感谢你为他做的一切。现在请将注意力收回到你自己，看着我的眼睛。你是健康的，你是被宇宙一直无条件地爱着的。疾病的出现只是提醒你该好好关照那个孩子，除此之外它没有任何意义。你有能力让自己用心念的力量战胜病痛，一切苦难因你而起，一切疼痛也可以因你而终结。你自己本身就有强大的治愈力量，只要你想，宇宙都会给你源源不断的支持。你的身体曾经牺牲了自己的一部分来成全你，现在该你为他们做点什么了。你可以像爱其他人一样爱着他，爱这个一直无条件支持你呼吸、走路、思考、工作的身体。你是健康的，你是完整的，你没有亏欠谁，更没有拖累谁。你只是该好好抱抱他。从今天开始，请把你的恐惧放下，全心全意地爱你的身体。它会在未来带领你轻装上阵，走向前所未有的坦途。祝福你。